为着要鼓励学生离开教室，培养文化素养，文化部推动校外体验计划。伫新北市就有3间国小专工包游览车，带囡仔同齐去台北馆来体会艺术文化。囡仔真欢喜做伙翕相。新北市3间小学啊，100多位学生，伫咧老师的陪伴之下，来台北馆，佮有附近的铁道园区参观一天。现场大部分的学生拢是头一届去台湾博物馆。和过去4班的课本无同，因为有讲解人员的导览，学生对这文物甲互动设施拢感觉真新奇。出来校外教学比较愉快，然后可以看到不同的那个景色，看不同的历史文物。228博物馆就是比较少这些特别之前日治时期的历史文物啊，现在比较多历史文物。平常就是去游乐园之类的，就只是玩而已。这边可以学习到知识，这边可以亲自体验、亲自看到，但是教室只能用图片或文字来了解。文化部最近推动校外文化体验计划，5万国校啊到高中的学生，拢会当行出教室，探访各县市的艺文场域。你上课的地点吼，无一定要伫学校，嘛无一定要教室，应该吼，带囡仔带出来外口。其实，互囡仔实在讲，咱台湾即个美丽的土地，啊有真侪迄个古早的即个新闻吼，啊互因去熟悉，互因了解。啊，对这个土地呢，会更认同，嘛更加亲切。啊，这囡仔以后大汉了后呢，那伊就是这个地形也给它传落去。文化部表示，这项计划是对9月开始。预计10月会有超过1万的师生参加。目前是以偏远地区的学校优先，5万户全国各地的学生拢有机会伫咧上课的期间接触台湾丰富的文化资产。记者林玉凯台北报道。